除了风寒、风热、食积咳嗽，还有一种叫内伤咳嗽。内伤咳嗽呢，其实是一种慢性咳嗽，特点是咳嗽时间比较长，或者是反复发作。宝宝的支气管炎甚至哮喘都属于内伤咳嗽的范围。我给大家提供一种方法：款冬紫苑花茶。紫苑的特性是辛而不燥，温而不寒，补而不滞。款冬花的特性是润肺下气，止咳化痰。紫苑冬花在临床应用时多成双成对的出现，它们俩相互辅佐，相辅相成，对于治疗慢性咳嗽会有更好的作用。操作方法是取紫苑、款冬花各1克，代茶饮，频服。宝宝咳嗽该怎么办呢？在这里我给大家伙提供一个止咳化痰的小方法：橘红茶。橘红不仅能止咳化痰，还具有消食化积、宽胸理气止呕的作用，对风寒风热和积食咳嗽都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为什么橘红可以对风寒风热的咳痰都有作用呢？因为它的味道是苦的，苦呢就能够清热，它的性质有点偏温，温呢它就有散寒。化橘红的特点呢，它又不是特别苦和特别温，所以它比较温柔，适于各个年龄的小朋友。具体的操作方法是取2到3克化橘红，洗净后倒入杯中，8、90度的水一沏，稍微凉一些就可以喝了，频服就行。有的家长提出孩子夜咳的问题，刚躺下咳嗽加重，或者呢是入睡以后半截呛咳，甚至呢早上起来一睁眼就咳。一般的认为，首先要看鼻子，当躺下的时候，鼻子一堵呢，有很多鼻液呢，它就倒流到嗓子里边，刺激嗓子，它就咳嗽。还有一些呢，小朋友睡觉的姿势不正确，痰都淤在嗓子这儿了，也引起夜咳。还有一种呢是最多见的，那就是过敏性咳嗽。我们建议呢，睡觉之前用小棉签蘸上点湿水，把鼻子要清理干净，或者要把这个痰呢要吐出来。一般的小孩呢，他不会吐痰，家长可以拍痰，家长听到痰就在嗓子这儿，让小朋友稍微俯身空手心，从呢小朋友的背部这么向上拍，声音比较大，但是小孩感觉不疼，是震在的肺的里边，有这么几次孩子就会。宝宝需要补钙吗？给宝宝补钙前一定要绕开这些误区。误区1，补钙要趁早。其实呢，3岁以内的健康宝宝，只要保证充足的奶量，合理进食，不需要额外的补钙。误区2，骨头汤能补钙。大家可以对比一下骨头汤里边和牛奶里边的钙含量，费了老半天劲熬的骨头汤，补钙效果还不如几口奶。误区3，补钙就是多吃钙片。对3岁以下的婴幼儿，奶制品占的比例很大，缺钙大多都是维生素 D 摄入不足，因此在吃钙片的过程中，还要吃一些维生素 D， 同时还需要孩子多晒晒太阳，适当的运动。更要注意一点，补钙千万不要过量，过量补钙会影响宝宝的大脑发育和身体发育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一看这个小朋友面黄肌瘦，中医讲就叫面色无华，没有光泽，阳光灯光打到脸上不反亮，完全吸进去了，而且一点红润的感觉没有。这样的小孩典型的脾胃弱。另外还有一个3围，是眼围、鼻围和口围都发青发暗。我提醒家长，能吃的小朋友要适当的控制，不爱吃饭的小朋友一定要来调脾胃。脾胃为后天之本吗？能吃它才能长，才能正常的发育。3岁以内的健康宝宝不需要额外的补钙，只要保证充足的奶量，合理进食，同时还需要孩子多晒晒太阳，适当的运动。钙含量高的食物主要有牛奶、酸奶、奶酪、坚果、芝麻酱、豆腐、芥蓝、西兰花。宝宝补钙最好是食补。如果出现下列这些明显缺钙的症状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钙片。
宝宝能喝果汁吗？其实1岁以下的宝宝是不建议喝果汁的，就算是鲜榨果汁，对宝宝也没有任何的好处。首先，果汁的糖分高，而营养密度又低，会造成宝宝蛀牙、长胖或者营养不良。第二，孩子喝惯了甜味的果汁，养成了偏甜的口味，以后会不习惯清淡的食物，导致宝宝偏食、挑食，口味过重。第三，宝宝的胃肠的功能还比较娇嫩，过早的给宝宝加果汁会导致宝宝的肠胃不适，会出现腹痛、腹泻或者是便秘。除此之外，对于其他年龄段的宝宝，也不建议经常喝果汁。一定要记住，喝果汁并不等于吃水果。小朋友的气管很弱很细小，上呼吸道的感染、咳嗽、发烧，病毒进来以后，它就很快的向下传变，比如说传变成肺炎。家长应该怎样分辨呢？第一，测体温，宝宝肺炎发热多在38度以上，持续发热2-3天不退；感冒发热呢多在38度以下。第二呢，要看呼吸、饮食。宝宝肺炎时呢，食欲会明显的下降，呼吸呢增快；但宝宝感冒的时候呢，呼吸、睡眠、精神状态相对都比较正常。第三呢，听声音，宝宝家长呢可以呢用耳朵在小朋友的后背听，可以听到呢咕嘟咕嘟的水泡音，提示宝宝肺部可能有炎症。普通感冒呢，肺部呢听起来呢是没有杂音的。宝宝咳嗽该怎么办呢？很多家长都用一些食疗的小方法，但是不分清咳嗽的类型，不辨寒热，不看咳嗽的时间长短，咳嗽反而会变得更严重。比如说风寒咳嗽，喝凉性的冰糖雪梨会造成雪上加霜。风热咳嗽的时候，用葱白或者是生姜，使热上加热。在这里我给大家提供一个风寒风热都可以用的小方法，帮助孩子止咳化痰。宝宝可以吃益生菌吗？对宝宝来说，这3种情况下可以吃益生菌。第一，服用抗生素期间，因为抗生素在消灭有害菌的同时，也消灭一些有益菌。第二，急性腹泻期间。第三，便秘、消化不良，宝宝胃肠道消化功能比较弱的情况下，益生菌有一定的促消化作用。但要注意，益生菌不是万能的。如果宝宝消化道正常，拉便便也没有什么异常，不建议没事整2包，否则呢，可能形成对益生菌的依赖，反而导致宝宝自身的消化道功能减退了。还要注意一点，喝酸奶不等于补充益生菌，酸奶和益生菌制剂里的菌不能划等号。这些食物宝宝在1岁之内最好不吃。一、盐和酱油等调味品，1岁以内的宝宝最好不要额外加盐，以免给肾脏造成负担。二、蜂蜜，蜂蜜中含有一些有害菌，宝宝很容易受到侵袭。第三，鸡蛋白，这可能造成宝宝蛋白的过敏。四、纯牛奶和酸奶，宝宝容易腹泻和消化不良。五、菠萝、奇异果、芒果等水果可能引起宝宝过敏。第六，就是果汁饮料，果汁里边有大量的糖，营养密度呢又低，容易引起宝宝长蛀牙、营养不良。第七，豆浆，大豆里的植物蛋白不利于宝宝消化和吸收。第八，海鲜极易造成过敏。第九，零食里边的添加剂可能影响宝宝的大脑和身体的发育。十，坚果类，这些容易卡住宝宝的喉咙，造成不良后果。很多家长认为宝宝拉肚子的时候要禁食或者只能喝白粥，减少对肠胃的刺激。恰恰相反，这反而呢是在帮倒忙。首先来说呢，进食以后呢，宝宝会感到很饥饿，反而会使宝宝胃肠蠕动增加，拉肚子的次数也会增加。其次，拉肚子的过程中呢，宝宝已经消耗了很多体力，没有及时补充营养，对宝宝肠胃的功能恢复非常不利，还会使宝宝的体重会快速的下降。那么宝宝拉肚子的时候应该怎么吃呢？第一，要注意饮食清淡，吃一些呢半流食易消化的食物，还要记住吃熟不吃生，吃热不吃冷。第二，要注意少量多餐。第三，如果发现小朋友是水泻，
1天若干次，应该及时的吃一些补液盐。对小朋友来说，扁桃体这个小同学特别爱发炎，刷存在感。如果扁桃体总是这样反反复复的发炎，不仅会从急性变成慢性，还会连带着周围组织器官一起遭殃，比如导致中耳炎、鼻炎、气管炎。怎么阻止扁桃体这个同学发炎呢？扁桃体的发炎，内因是肺胃有热，那么外因呢是病毒细菌的侵袭。我教大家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就是用3克蒲公英代茶饮，80度以上的水沏开，晾温后频服。因为蒲公英呢它清热解毒，那么一般服用2-3天就会有效果。蒲公英茶适合各个年龄的小朋友服用，也可以适量的加一些冰糖调节口味。